環球大戰線深入世界最前線，全球各地的觀眾朋友，大家好，我是葉思敏。今天的大主題，我們會來關心40年來，現在美國遭遇的是40年來最慘的農業寒冬了。一共現在初步統計，今明2年會達到630億美元的虧損哦。再來就是川普的關稅戰搞壞了跟中國大陸跟加拿大之間的關係，兩國都針對於美國祭出更大的強烈的報復制裁。那麼中國大陸現在是一邊呢搶大豆，另外一邊加拿大也針對美國卡尼硬起來做了這個50%的關稅的報復，並且呢現在說有可能卡住美國的氮肥等等相關的肥料，一刀斷的化肥，現在看起來美國的 MAGA 紅州農民恐怕受不了了，會大暴走，輸了美國總統川普的期中選舉嗎？今天就這些議題，我們會做深度的剖析。先歡迎在場來賓，首先歡迎台北市議員侯漢廷議員。主持人好，大家好。台大哲學系教授苑舉正老師。思敏好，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資深媒體人彭華幹幹哥。思敏好，大家好。好，觀眾朋友，今天節目一開始，先幫我們的節目呢，在環球大戰線按下加入，可以成為我們的戰友哦。那今天一樣的節目，幫我們按讚、分享，並且留言寫下思敏，你在哪一個城市收看？我會跟大家互動。今天來看到的是美國農民這一次真的是慘到不行了。我們要來看到的是，尤其是在美國的9大州的這些種植的這些主要的作物哦。9大個主要的作物種植戶，在今明2年恐怕都賺不到錢了。現在估計合計虧損恐怕上看了630億美元。當中看到的是包括了農民帶的這些他們的玉米哦，正在陷入40年來最嚴重的農業寒冬了。那麼另外一方面，我們要看到說，除了說貿易戰之外，還有這個糧食的價格低迷，現在美國又很不幸的又碰上了乾旱、寒冬等等的各種問題，又導致他們的各種的肥料啊、價格、柴油等等不斷的上漲。我們要來看到最新的數字，是有關於美國的柴油價格，現在來到了從戰前的每加侖3.81美元，現在衝到了5.45美元。再來看到的是有關於肥料的部分，磷肥的價格從10年前的當時的470美元，現在一口氣已經漲到900美元了。部分的這個玉米的農民今年每一畝預計還會虧損131美元，明年可能擴大到167美元。什麼意思呢？你現在種越多的東西，對於農民來說，你可能就賠更多的錢。更麻煩的是呢，在政治上，川普還搞東搞西，又搞了這個貿易戰，讓中國大陸跟加拿大現在都對美國祭出更強烈的反制。首先有關於大豆的部分，中國大陸現在呢，因為找到了更重要的一個替代國，所以呢，我們來看到進口美國的大豆比去年是大減了42%，反觀對巴西的大豆是年增幅高達了9.1%。今年的6月份，從巴西同樣是年增幅進口13%，對美國一口氣反減了大約是達到20%。這個是針對於大豆的部分。現在呢，美國的大豆農可苦了，但是另外一方面，更讓人擔心的是，中西部的這些農民，他們要種作物拿不到的，恐怕還是肥料了。因為呢，同樣的川普跟卡尼的關係，加拿大總理也搞壞了。加拿大要知道，它本身是全球最大的鉀肥的生產國，限制礦產的資源出口美國，這個是很有可能會發生的。因為卡尼一直不斷的強調，他要針對美國做制裁。而美國現在氮肥一口氣已經漲幅超過了50%，主要是受到中東戰事的影響。農業部甚至砸下了5億美元，要來自己生產國內的肥料，都已經這麼嚴重了。他現在跟加拿大之間的關係又再度的搞壞，恐怕接下來加拿大還會針對於氮肥相關的這些肥料，不管是礦物、鎳、鋰、鈾等等的相關資源，再對美國祭出更強硬的一個出口限制，等於刀刀都往川普的紅州票倉來砍。所以今天節目一開始，先請教苑老師怎麼看了。現在先來看到美國的9大作物，剛剛說了，今明2年恐怕虧損金額高達了630億美元，40年來最慘的這一場農業寒冬，究竟是短期危機，還是美國農業已經出現了結構性的問題？苑老師怎麼看？我覺得不能說這是結構性的問題，但是美國的結構的話呢，尤其是農產州的話，它裡面所有的裡面牽涉到的一個問題，最主要的是農業州。美國的農業州是非常富裕的，富裕的主要原因是因為地大物博人少，
所以在這種情況下，他們是用大幅度的再加上基因改造的食物，所以美國的大豆啦、美国的玉米啊，他們向來都是对外出口是非常重要的。那麼因為是農民的關係，他們的生活當中比較保守支持共和黨的支持者，也就是說比較極端的叫做 MAGA 啊，就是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啊。那麼這個 MAGA 的這個原來的話呢，對於這個川普是抱有厚望，但是現在的話呢，出現這個結構性的問題。首先第一個的話呢，我必須強調，這個美伊戰爭打得有一點莫名其妙，到目前為止做夢沒有想到荷姆茲海峽被封鎖，荷姆茲被封鎖，大家只想到油，只想到氣，從來就不知道化學肥料，其中也是一個從中東很重要的一個出口，因為原油本身就負責的化学這個肥料，化學肥料的煉製的話呢，在中東那邊的話，所以荷姆茲海峽出來的不但是油，不但是氣，而且還有肥料。那另外一個話呢，就是關稅的問題，就是說這個川普現在搞這個關稅問題的話呢，直接的就惹惱了這個加拿大。我從來沒有看過 Mark Carney 講話這麼難聽過。這麼直接，而且的話呢，基本上就是說，對美國在貿易宣戰的過程當中，要鼓舞加拿大的這個愛國性啊，大家都很多人都會有加拿大的朋友，就會發覺加拿大對美國實在是忍無可忍啊。然後那個川普的回應就是說，你以一州的身份要想賺我們美國的錢，但是你卻要以不當我們一州的情況下啊，然後想跟我們反對，所以說這個制造是兩國之間的衝突。但是大家不要忘了，加拿大對美國來講的話呢，就貿易來講，尤其是化學肥料尤其是鉀肥是特別重要。因為現在的農業產品除了基因改造，就是靠化學肥料這2點，讓美國的這些 MAGA 的這些原有的這個川普的支持者，他們感覺到受到的壓力非常大。那麼第3點的話呢，就是說你農民種出來的大豆也好，這個玉米也好啊，像我們知道 Iowa 叫做 Corn State 啊，那麼這些的話呢，你要有輸出地方啊，輸出地方哪裡有人這麼多人喜歡吃玉米？又喜歡吃大豆呢？那中國人愛吃豆漿啊，愛用豆腐啊，對不對？然後這個大家玉米的話呢，就是養的一些這個畜生啊，或者說是這個園裡面的話你要出口，但是出口當中的話呢，也是因為川普的關係，使得大陸居然提早做這個分散。大家千萬不要以為說是這個對於這個巴西只增加了10%不到，但是這個實際上的話呢，農產品是剛需。大家知道，你今年種下來的東西，就是在種的過程中就已經知道它長出来的東西要往哪裡出口。你現在突然的話呢，發生這麼突然，那美國的話呢，降低了40%幾，他們留在哪裡？所以美國已經爛了2年了。已經爛了，川普上來快2年了，他的農產品的話呢，就是原來剛需設計，你不能強迫人家買啊，就這個也不是像期貨一樣，所以這個裡面產生了一個非常重要的一個區別，就是說大家對於尤其是美國的農民對於川普的一個政策信賴感越來越降低。那麼這個不是結構，這是川普一個人搞出來的。好，所以我們看到這2個國家，川普一個人搞出來的，現在還有另外2個國家來針對於美國祭出報復，一邊是中國大陸，它卡住這個大豆的部分，那另外一方面，現在加拿大的部分是不是如苑老師剛剛講到的嘛？這次卡尼也是強硬起來，但是也有說法，是不是他故意學了中國式的這種報復呢？就是說，跟這個川普，我慢慢的一直耗到11月期中選舉，主要就是要打你這些紅州的選民、中西部的農民的這些票倉。漢庭又怎麼看？美國這2年農業作物的虧損竟然可以高達630億的美元，再加上美國牛肉要暴漲。這些數字如果是放在中國大陸，然後某些電視台可能要講說，哎呀，美國現在沒有冰箱啊，美國要吃不起茶葉蛋，美國的高鐵要沒有靠背了。好，那目前呢，中國大陸不是簡單的拒收美國的大豆，而是慢慢的把美國的大豆就從菜單上替換掉了。這才是結構性的，所以我不是說現在不買而已，我是未來長期、長遠的，我都不需要再跟美國買大豆，因為我都跟巴西買大豆，我已經從市場上取代掉美國了。所以現在加拿大在這邊也是一樣啊，也用了幾招來反制，關稅的反制，然後呢，掐住了你農業的咽喉，你的鉀肥的這些，你也是高度依賴加拿大。再來呢，還有像能源跟電力的隱形綁架。所以目前我們來看，這些對於川普的票倉能夠撐得多久，有幾個重要的時間窗口啊。第一個短期，也就是現在到11月的期中選舉，大約70天，這是壓力最大、最危險的窗口。農民的虧損已經實際上在發生了，所以農村的選民反對川普經濟政策，民調竟然高達60%。所以有一些傳統的紅州已經開始鬆動了，已經要變成搖擺州名單了。因此這70天是川普最為脆弱的70天。
那我們來看，如果期中選舉結束到明年啊，2027年理論上應該是農業的收穫季啊。所以，即便共和黨守住了國會，農業州的選民情緒也會不可逆的撕裂。為什麼？因為這邊都預測了，明年你照樣會虧損，明年很可能這個訂單如果依照現在的政經局勢，好，它繼續跟加拿大不好啊，然後繼續跟中國大陸也不好啊，那一樣拿不到訂單，所以明年來看可能也不好。那這不是一個單純選舉就能解決的週期問題，而如果長期，就是2027年以後。就像我說了，中國大陸採購的多元化是不可逆的，所以我跟巴西買豆子，我跟阿根廷買豆子，我跟南美的供應商的重要性是持續的在提升。那即便未來川普下台，中美關係修復，可是美國大豆在中國大陸的市場份額已經很難再回到2016年高達40%的高位，這就是中國大陸戰略自主路線的勝利嘛。所以對於這個川普以及對於農業州來講，這其實是一個非常結構性的困局。這川普必須要滿足多方的一些矛盾，同時呢，他要用高關稅，為什麼呢？他要迎合所謂鐵鏽帶製造業的選民，說我高關稅，那你這些製造業的選民就很開心啊，這是他2024年勝選的關鍵。可是呢，你高關稅又會搞得高物價啦、高通膨啦，又激起全國的民怨，這也是他在今年期中選舉最大的心腹之患。而農業州也恰好就夾在這兩股力量中間，成為了被犧牲的緩衝墊。你看，一下的而且又再加上政治上面的角力。那當我們從加拿大這裡也可以看到一件道理啊，就資源在現在全世界的政治戰略地位上越來越重要了。一個國家掌握着鄰國80%以上的鉀肥供應，然後最大的這些來源的時候，那它當然就会成為非常重要的資產。好，那我們一方面我們就看到川普現在面臨來自於，如果是以期中選舉來看哦，來自於這個包括了紅州選民對他的不信任度，包括了這個農民對他的不信任哦，還有中國大陸跟加拿大對他的不信任。另外一方面，其實包括了現在呢，農牧業者對他也相當的憤怒，尤其是這些 MAGA 的選民現在也站起來怒吼。為什麼呢？因為現在這個市場也動到了牛肉去了。我們來看到1年之內哦，由於現在美國牛肉真的太貴了，所以呢，川普決定要來給這些一般的消費者比較便宜的牛肉。怎麼做呢？因為1年之間，美國的牛肉平均價格漲了10%，牛排更誇張，牛排1年漲幅達到了16%。美國現在呢，牛隻的存欄量已經來到了數十年來最低點，所以農牧者呢，原本他們是覺得說，好，沒關係，那你就讓美國的牛肉價格現在維持在一個高位，但是同時間，我們另外一方面繼續的慢慢的增加我們的牛群。來擴大生產，這是他們原本想的方法。結果因為眼看11月期中選舉快要到了，現在川普趕快立即做的事情就是壓低牛肉的價格。現在突然間宣布，未來90天內允許最多30萬噸進口牛肉，而且是免除這一些超額的關稅的，並且以低於市場25%的價格來賣給消費者。剛剛講了，共和黨現在完全炸鍋了，尤其是這些農業州，包括了懷俄明還有 Kansas 等等的地方，他們說呢，川普犧牲了美國本土的牧場主，傷害了最支持川普的農牧業者，跟犧牲了 MAGA 的選民。這對於接下來期中選舉的部分又有多大的傷害？幹哥怎麼看？志明，全美50州啊，51州了，你知道幾個州有在養牛的嗎？有44個州在養牛哦，但是最大的是什麼？最大內布拉斯加，懷俄明，像中西部的這些州，這些都是 MAGA 的死忠支持者，所以這些人，總共有多少人在養牛？牧場主人啊，全世界最多18萬人。你去想想看，也許我們中國也有很多牧場主人，對不对？但是你要曉得，養牛的這個最少的100頭啊，最多的他可能好幾百萬頭，有18萬名這個牧場主人，其實大部分都是支持共和黨的，也就是當初選出川普這個總統，他們跟他們的家人親戚這鼎力出力非常多。就川普現在最新的這個政策幹嘛？我要進口30萬噸碎牛肉啊！這30萬噸碎牛肉馬上就可以平抑現在美國市場上面非常高昂的這個價錢。大家知道，這剛剛講過了嘛？1年之內牛肉漲10%。牛排更貴，你要吃好的牛排是
只有紐約的那些華爾街貴族吃得起。現在一般的美國家庭中產階級，他們沒有辦法去買他們原來認為他們買得起的超市的牛肉了。所以大家怎麼樣呢？他就節衣縮食，跟日本的情況是一模一樣。本來我買500塊錢，但是後來我只能購買300塊錢。美國家庭現在完全都是這個狀況。好，那你現在你說我買的這個進口30萬噸，那這些因為可以免除關稅，所以我可以告訴你，馬上就可以降到1磅哈，是以前的這個75%，就是你們家庭可以省25%。那很多養牛的業者他們就講嘛，就比如說全美養牛協會的執行長伍達，他說，你這樣子做，那個只是短時間的，你選舉完了以後，是不是也要用這種方式來解決問題？終極的解決方法應該是增加美國牛欄類的存牛量，而不是說緊急的進口。你緊急進口，突然之間可能這2-3個月價錢降低了，可是一選完了，是不是又回去了？對，傷害最大是對我們這些農牧業者的傷害，不是對消費者的傷害。因為這些農牧業者他們需要長期計劃增加圍欄數，增加圍牛量。現在美國也很奇怪啊，飛機、戰車、船艦造不出來，現在連牛都養不出來了，是歷史上他們說大概是30年來存牛量最低的低點。也就是說，本來美國應該要有，就比如說2億頭到3億頭的牛，現在好像不到這個數字了，就是一直往下掉。為什麼？因為生產力下降嘛。所以你生產力下降，連帶的其他很多傳統產業都跟着一起下降。然後現在影響到什麼？不是只有牛肉、食品、醫療、公共支出，還有住房的需求，這些都是一直在漲價。在這種漲價的情況之下，對於期中選舉一定是有不利的影響。所以大家說只有這個你知道農業州這些都已經賺不到錢，我跟你講，畜牧州一樣也賺不到錢，而且都是這些川普的死忠支持者，對他將來這個選舉，我覺得在70天之內就會看到結果。川普現在面臨非常嚴重的考驗，而且一定會反映在選票上面給大家看。好，謝謝幹哥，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觀眾朋友們，我們要開會員頻道啦！因應呢美中、中東還有印太的亂局，你看到的是新聞，我們看到的是背後誰在操控這個世界。加入會員可以取得獨家視角的通行證，你將優先取得更深的觀點判讀，包括了核心真相分析、歷史脈絡拆解、局勢推演邏輯。同時解鎖會員勳章、優先互動權、問題解析、幕後花絮，支持我們製作高品質的影片。點擊下方的加入鍵，一起成為戰友吧！我們會員頻道見。